各位老师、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叶子工艺家学生郭金城。今天我们要来讲的是经面世界概论的专题报告，传统工厂人力需求问题。那我将会以无人机械手臂的方向来切入。这边是目录，总共7项，分别是 NSDB 跟施华者分析表，还有最后的总结与讨论，还有资料来源。在需求部分，首先我们看到的问题是生产需求的提升。随着世界人口的负增长，能够工作的人将会变相的越来越少，要加上先进医疗科技的发达，使得老年人能够更长寿，还有罕见疾病的人可以得到救治。那其实这个都是变相性的增加了青壮年他们的生产能力的问题，因为代表说他们的需求越多，那青壮年人他们的需要生产的时间就更长，那也就变相的造成了我们的需求要提升。再来是全球疫情的升温自从2019年开始 COVID-19 爆发以来，全世界的产业都受到了很严重的打击。那这个就是不外乎就是因为确诊的关系，所以导致有些工厂里面的人没有办法来上班，这是一个非常直观性的且严重的问题。再来是2050的净零碳排，那净零碳排不只是台湾，而是全球的趋势。不论什么样类型的工厂，传统工厂或者是高等技术的工厂等等诸如此类的，他们都是需要去面对这样的课题。那要如何有效的在2050年减少碳排放，那是我们目前所面对的最大课题。再来是差异化，面对生产需求的提升，那传统工厂他们基本上会招募新血还有新建自己的工厂，扩大自己的工厂范围来提升产能。但是问题是招募新血的话，需要时间的培训，最少也需要3到5个月的时间。又加上因为人是感性的动物，他们的生产能力没有办法一直持续保持在最良好的状况，可能又加上说这一位新人可能来到这个工作环境，然后发现这个不是他想要的，甚至可能工作了1-2个月之后就辞职。那如果又招不到人的情况下，就会变成是工厂的闲置。再来是在疫情冲击下不得不面对的问题。那如果说有员工确诊的话，可想而知的就是供货没有办法正常。还有加上传统的工厂，基本上他们会用责任制的方式来替补确诊的职缺。那就是说同一个部门的人，假设有人确诊了，那基本上也是让其他同个部门的人来去承担跟接受他的工作，就导致说原部门的人他们的工作能力跟工作压力是翻倍的。那是不是会也间接的降低工厂生产出来的物品的品质跟效率？那再来是工作区域还要再投入额外的人力进行消毒与测量体温。这相反的来讲，那代表说工作的人他们也要花时间来到公司，也要花时间来进行消毒跟测量体温。那这个在时间成本上都是一个很大的损失。再来是2050净零碳排，面对这样的趋势，人力成本将会是一大考验，对于传统工厂更是如此。那前面又提到，如果要提升生产能力的话，传统工厂又要更招募更多的人，然后又要扩大自己的工厂范围。那在2050零碳排这里，又会是一项比较麻烦的问题，因为这样子的话会变成说，你如果要提升产能的话，那净零碳排的指标只会越来越远。但是如果说要符合净零碳排的指标，你又没有办法不提升工厂的产能。再来是如果说你的碳排放有超过规定与标准的话，那之后课额碳税又会成为这间公司的一项严重的负担。再来是施华者分析表。假设套入自动化的无人机械手臂会带来何种的优势那刚开始就是它的优势是可以取代掉危险的工作岗位，那是不是可以变相的降低工安事故发生的几率？再来是不用担心缺工的问题，缺工的部分由无人机械手臂来进行顶替。那又因无人机械手臂是以数位化跟模组化的方式来管理，所以说相较于人本的公司，他们的生产出来的物品，他们的良率会相较于人做的来的比较好一点，然后又加上是工作时间会比较长，
他们如果说没有出问题的话，这些无人机械手臂甚至可以做到24小时不歇业的工作。再来是劣势的部分，因为无人机械手臂它需要维护、需要保养，或者是一些汰换件，他们一些是必定汰换的东西。如果要执行汰换或者是保养的话，那这势必是要停机的。那它的停机的时间相对也会比较长。那再来是无人机械手臂的妥善率，一些较小型的传统公司，他们的资源成本没有那么丰厚的情况下，就有可能发生买得起但是养不起的问题，就会变成说闲置在一旁，然后它在旁边长灰尘这样子。那再来是无人机械手臂，它基本上都只能够执行单一的料件操作。如果说你要跟它执行额外的工作的话，就要给它写一项新的程式软体进去，甚至还要换上接头。那这个对时间成本都是一个很大的流失。再来是机会的部分，它能够降低疫情所带来的影响，就是所谓的人力，不用太依靠人力成本，然后又能够提升工厂的竞争力。在前面的优势有提到说，它的生产出来的物品的良率是比较高的，然后又符合2050的近零碳排，因为它的碳排相较于人本来讲是比较少的。再来是提到威胁，普遍它的价格偏高，所以说中小型的传统的工厂这样没有办法负担，或者是可能甚至连买都没有办法买。再来是如果说过度的机械化，会导致这个工厂他们的程序会变得非常的繁琐跟复杂。那这样子的话，会变相的造成说，过度的机械化会使得这个工厂停摆的时间或者是几率会更大。再来是人员培训的需求提升，相较于传统工厂你聘雇的那些就是传统的人员来讲，你之后要找的是比较高等的、较为高等的技术人员。那这样子的话，反倒是提升了人本需求，降低工厂的传统需求，但是却提升了人本的需求。再来是综上所述的差异化，我们的 solution 可以看到生产需求的提升，那自动机械化的手臂能够去替补这个缺少的能力。那再来是疫情的威胁，那自动化机械手臂他们不用担心确诊或者是隔离的问题，只要不要断电就行了。然后再来是2050的近零碳排，那自动化的机械手臂相较于人力有更少的碳排放。那无人机械手臂能够带来何种的效益呢？那由图表可见的，全球无人机械手臂的安装数量正在逐年攀升。那去年2021年也来到了最高峰，那也就是代表着说，无人机械手臂的市场还有需求是直线性的攀升的，因为它符合2050零碳排的指标。那在疫情的冲击之下，它是一个比较好的选项。那又可以提升工厂生产出来的产品的良率跟竞争力，那可谓是一石三鸟。再来是总结与讨论，那工厂的完全自动化对于全世界的工厂而言都是一个大挑战。像特斯拉他们在今年的7月发表，他们在德国的 Model 3的全新工厂，就是打着完全没有人的指标，还有热度来公开这个工厂。那确实在刚开始开厂的时候，他们的生产力是远远超过有人的工厂的，但是在今年的7到10月之间，它的生产力却比有人的工厂还要来得差。那原因是因为过度的机械化使得整个工厂他们的程序变得更为繁琐跟复杂，那这也会导致说他们需要停机的时间变得更长，需要停机保养维修的时间也变得更久。那这也是一个心态转换的问题，但是面对这样的问题，世界的转换不会因此停下脚步。再来是资料来源，感谢聆听。